陪他玩吗？用啊。哎呦。怎么要玩呢？那要先玩，就先玩。我可以打战地吗？很小。哦。要位置的欸，不知道，不知道去哪了，就躲在线上了，但妖人的跑去哪？不知道，有位置，都来了，都来了。你进来啊，你知道要打尾字要打吗？都出来了。好了好了，我退出了，我好想玩战地哦。战地是不是差不了太多吧？啊？我觉得差不了太多。差很多啊。那我差很多。你们在玩吗？还没啊。啊，你们要上线了吗？上啦，就你没上。蓝宝刚拉屎。每月有个人嘛，麻烦去守一下。那直接叫我去守就好了。怎么每月有个人？好，我退出，等我。退出什么？没有，我在玩别的游戏。哦，好，笑死！我觉得我们信抽得到，抽不到了。怎么可能抽得到？你要外套要花钥匙钱呢，你又不会花钥匙钱。咬我啊！哎、欸，咬我咬我！你不打，你看到？然后伟平都不讲话了。对，我咬你们了。啊！啊！我的枪过期了。啊、没有咬我。你才刚上线。
阵了。你要打 War Mode 吗？War Mode 要玩 War Mode、喔。哎、啊，庄瑞，干嘛？伟志 ，War Mode， 不是要玩 War Mode 吗？因为你我创啊。那不是我弄的。我靠腰，我不小心关掉游戏。有人刚刚开了，我开房啊。干嘛不玩正常的？正常不好玩啊！现在没有 event 啊？现在哪有？现在哪有 event？ 你要啊？有没有 event？ 没有，嗯，有。好、啊，那我们玩一遍再。这是一遍是吗？燃烧弹，燃烧弹跟手榴弹，就这两个。对啊。啊？对啊，真的假的？啊、还有平底锅、啊。靠！就这三个。对啊。我靠嘞！要不然你枪你又打不死了。哦，讲得很有道理哦。Hello， 微信叫我说话吗 ？Hello， 听不到，听不到。好吵啊、哦！是输出还是输入啊 ？Output 还是 Input？ 哦，对，这样就听不到他们讲话了。有可能。啊、对，干下哪里啊？妈的，还没进去。干这默默十个人呢、哦？对啊。来啊！这么小。标吗？就这个图拿平底锅拍就行了。好。或者去高架上。高架上手雷应该。他是死就玩复活是？但是谁的杂音呢？九号你好卡呀！我直接把他们全部静音，比较快。你不要听他们讲干话。跳了。跳哪一个点啊？圈圈那边。叫二啊。二号。左上啊。左上。左上啊，二号啊。就我是二号啊，我只看到我的十号，感觉被挡住了。啊，老哥飞到毒外面去了呀！要死了！啊，其实我觉得这找队友好像没飞到圈外了，有人死了，啊，才三十个人啊、哦，这么刺激！有没有友情伤害啊？我觉得有。哎呀，他炸死了！啊？在哪？你上看。你在上面啊、哦？对啊。哎、欸，他的数字还标错，他现在右下角武器不是有数字吗？然后我有改按键，然后他不会改，他不会改，这是做的很烂。嗯、啊？
我不知道，你试试看啊。所以我要待这边一直红了，往下红的意思啊。是要待这边一直红了。哎、欸，有一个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六秒爆炸。瓶子会把他们烤死。1、2、3、4、6。啥？六秒爆啊！所以你可以煮一下。但是找不到人了，要下去用平底锅。哇，好可怕！平底锅杀人好，太快。来啦，决战啦！我还没杀到人。别用平底锅打啦，中磊，中磊，我跟你一起打。等下打他，等下他旁边有子弹。哎、欸，我炸死了、欸！干、嗯，好危险！哎呦，哎呦！哎呀，上去用皮哥揍人，受不了！我上去用皮哥，然后你用皮哥揍人，这样你炸我，那开我玩笑。他们还在丢吗？下面一个装我下，我前面一个帮我。不要，我在丢他。是的，是的。他拼过杀人了，他丢手弹慢死。我靠，他是自杀啊！哎、欸，他有伤害吗？我要死了，还有没有补血的？没、欸，没有补血。我要当自杀炸弹壳。哎、欸，有那个队友伤害吗？我杀人了。应该没有吧？没有吗？用平空杀人比较快啊！我杀两个了，好爽！过来啦，平底锅啦！哎呦！嗨哟！我跟你，我在你后面，我在你后面，一起打他！哎、欸，他怎么？哦，找到自己了。你丢是不是？没有，他丢的，我把他干掉了。他死了吗？他死了，他死了。哦，刚刚要中了平底锅。他直接。这边有个，这边有个，你都，你还活着吗？啊，我来，我来，我在跟你，我在你后面。抓抓。我照他，我照他。啊，我来，我丢。没有，我丢汽油弹，你离远一点，要不要？等一下，没有，啊，你丢他，还是还没有友军伤，然后我被炸了。白。你炸到我了！啊，没有啊，那是敌人啊，又不是你炸到我，然后敌人把我炸死了，又没有友情伤害，不是没有，没有，没有吗？对啊，我不是没有吗？那我等一下打打看。好啊，等会可以啊。不是没有吗？不知道，再丢个手弹就知道了，你在自己脚下丢一个。不是不能丢自己啊，你要丢队友啊。感觉好好吵啊，兄弟。吵死。真的假的？过来啦。丢屁啊哈！哎、欸，赢了，我们赢了、欸。对啊，吃鸡啦！你要换模式了吗？没有，再玩一次的。啊！啊！真的好吵。哎、欸，你们早上要约吗？约什么？
约锁门。没有，我开玩笑。还是要去桌游店呢，还是要吃早餐？ Hello? Hello? Hey, 吃早餐顺便锁。下礼拜五？没有，这礼拜五的。不是这礼拜五了，这礼拜六了。明天。门口门喊打开，门口门给打开。去干嘛？去吃早餐，然后顺便锁门。我没提吧？不是啊。来邀一下我。哦，有的，现在有的。你哪里人啊？刚开始的。还没 FPP 丢磊丢磊龙啊，你看最底下有一个 players cannot damage 丢磊龙啊，你们已经开打了，该开飞机了。哎，那我怎么没进去？那你们可以退吗？退一下。哎，退一下，这可以结束了啊。对一下啦，不是，我又不是游戏当掉，我是根本没有加进去的。那没关系，在六点钟给我打，直接退啦，别退啊！你知道上堂课吗？哎，我们现在五个人哦。我跟可以狙帽的，可以狙帽的。哎，狙帽的，狙帽的。我玩看了，我不会玩那个。关门关门。要玩狙帽的，陈汉有没有狙帽的？陈汉没。我有，我有。你玩看嘛？按你买的不玩的。我现在不想玩狙帽的。阿庄有跟你玩寂寞的，两个人怎么玩啊？玩恐怖地图探险，来啊！你操！假的，干嘛这样？好好玩玩 event。哦。来啊！正在开。我昨天有试过了，好像没有很没有不会很延迟哎。好像那个 PUBG 好像那个跨服有很感觉，因为我昨天美服打了一场佩服，然后欧比亚服打一场，然后差不多一样烂，靠呀，我不是说你技术了，我说是武器的好吗？说到直接吗？本机哦，干的不是跑不出啊！邀我啊！本机将启动。我没看到。哎呦！为什么没有你？我明明就在。你重开打听看看。那算了，我邀你们嘞。等一下，等一下。那你们要退出，因为你们在听了。哎，我看到李忠了。我重开打，我刚做重开打听。对，你驾照。有啊。你还没上线啊？可是五个人，我们也不能玩正常模式啊。我上线了。有了，有了。对啊，我说我们不能玩正常，我们可以自己开房啊。哎、欸，我们也可以自己开房，然后正常地图，然后我们就五个人一人一队，然后互打。哦、欸，好像也可以哈。哎、欸，对，我们五个人还开不了。你们开要开始跟我讲一下，我开始了，说一下。啊，这个是干嘛的？这个是丢东西的。啊、我说是，就是只有丢的东西而已。对啊，就只有丢，还有平底锅而已，这样。哦。
小声点。还是我们要打多针了。可以玩那个啊，赵成威的。你要在哪里？学校楼顶拼花啊！你白痴，不要学校楼顶，他们塞那个燃烧弹就爆了，跑去哪里？那跳哪里？那个医院啊！哎，我想玩 G 哎，你说 G 梦吗？可以哦，可以啊，玩 G 呀 ，G 梦的。啊！你们每个人都买了，然后现在都不玩。你们叫我买的啊，然后你们又不教我玩。哦，可以啊，我们现在教啊。其他尾屏不玩啦、啊。哦，就很任性耶。很任性耶。玩车知道了。对呀、啊。到屋顶一堆人哦，屋顶一堆人。干，这是拿铁，这是拿平底锅来杀人的。哦，我摔下去了，没有抢到。我来啦！直接把车起来。有下去，下去，闪掉，闪掉！我拿了把地也炸了。哦，这里，我耳朵要聋了。我耳朵要聋。耳朵都烂掉了。What？我耳朵要聋了，我耳朵就会烂掉。是啊，我刷了，我塞一个，我塞一个，塞一个。哎、欸，我们现在跑后面，那第一名好强。哇，我在楼梯间根本没事嘛，还救到人，好爽。欸、我的 bug 哎、欸，我变成，哇，炸两个，我变成第一人称了，哇，炸三个，哎、欸，我降落伞不能调整方向哎、欸，你们重开游戏啊？哎、欸，我会这样，你死一次就好了。四个了，好爽啊！对啊，看好吵、喔。我们没手烂，上面炸一下。他怎么都炸到我，都炸不到他。我炸了四个。还是平底锅比较有用。不然你都回不到。有那么好就好了。有，哦呦，哎呦，我已经杀四个了，好爽！看有人都，傻眼，感应到，哦，哎，我刚想躲，我刚冲上去。你他妈这不跳学校屋顶，真是欠，真的因为。